这是一头神奇的山羊，只要它摇头就代表孕妇能生下儿子。母亲欣喜若狂，但老马觉得不太保险，又请来了一位法力高强的大师推算。大师就是大师，一发功就摇头晃脑，连村民们都不自觉被他感染。紧接着他又展示了一套高难度动作，只是这腰间的皮带坐实了他摇滚协会的身份。按照大师的说法，口袋里的黄球掉下就代表生儿子，红球掉下就是生女儿。随着红球慢慢滑落，孕妇小美的心也跟着碎了。这不同的结果让老马不知所措，思来想去后决定还是去医院再检查一下。这已经是小美第六次来医院，按照老马的规矩，她必须生下一个男孙给家族做继承人，但前几次检查都是女婴。这一次医生没告诉他们结果，只是告诉他们小美如果再进行手术，以后很有可能不会生育。可在这个重男轻女的小村庄，医生的建议老马根本听不进去，男尊女卑的观念已经在他思想中根深蒂固。在这个村庄，很多家庭都是以互换女儿的方式给儿子做童养媳，村长家也不例外。这天村长的女儿发视频回家哭诉，说她被喝醉酒的丈夫打得鼻青脸肿，于是老马让小马以同样的方式打回去，为妹妹报仇。小马怒气冲冲地走到妻子面前，顿时屋里传来女人的惨叫声，老马的心里终于平衡了很多。本以为小马这个渣男真的会动手打老婆，没想到人生如戏全靠演技，估摸着女儿大仇已报，老马夫妇又连忙上前劝架，生怕伤到小美肚子里的大孙子。可屋里这一家三口入戏太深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大汗淋漓的小马拿出照片向老马交差，总算又应付了过去。虽然老马身为一村之长，但他重男轻女的执念特别深。有女孩向他控诉，经常有村里的小青年骚扰他，说他身上香气诱人，想要一亲芳泽。结果老马却表态，只能怪女孩洗澡用香皂，这是在故意引人犯罪。从此香皂就成了这个村庄的违禁品，连小美想要洗澡都要老公像做贼一样从母亲腰间偷出钥匙，偷偷打开保险柜，像宝贝一般把香皂放在小美手上。看着小美开心的模样，小马下定决心要带着小美逃离这里，因为医生隐晦地告诉他，这一胎还是女儿，这是最能让印度女人感到安全的地方。村民们个个都是肌肉猛男，为了能娶到老婆，他们苦练才艺。印度重男轻女的观念导致这个村庄只有男人，为了能吸引女人愿意到这个村子，光头村长还把村民改成了女人村。小马从手机上知道这个村庄后，决定带着全家投奔他们，否则妻子肚中的女婴将再次不保。为了不让妻子再受苦，他来了一招苦肉计。逃亡路线小马已有了规划，他让妻子先到朋友店里等他，他负责堵住父亲。不料老马不按常理出牌，坚持要把小美抓回去。眼看老马就要追到朋友店里，小马故意大声吆喝提醒小美，精明的朋友赶紧把小美藏了起来。虽然成功逃过了老马的搜查，但全家集合的计划已经失败，没有了小马这个主心骨，小美只能先回娘家再想办法。但老马早已带人在娘家堵他，老马示意小马给小美一点教训，他刚想拉着小美回房演戏，却被老马叫住了。这一次他要娘家人亲眼看到女儿不听话的下场。懦弱的小马根本不敢反抗父亲的命令，正在他咬紧牙关准备给小美一耳光的时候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旁边的人突然一个接一个的倒了下去。原来是小马的妹妹早在茶水里加了料，在帮助哥哥的同时，她自己也狠狠出了一口恶气，丈夫对她一点都不尊重，一喝醉就拿她出气。趁此机会，她把压抑的怒火都发泄在丈夫脸上，这是她结婚这么久以来第一次笑得这么开心。小马继续带着小美往女儿村方向赶去，可走到半路却遇到警方盘查，原来老马靠着关系对小美发起了通缉。无奈之下，小美只能抄小路走，她来到一个小村庄打算休整一下，可刚下车没多久就遇到一个疯子追着他们要合拍，好在民宿老板帮他们解围，听到他们是来住宿的后，老板热情地招待他们坐下喝茶。他向小马炫耀自己刚花了20万从孟加拉买了一个老婆。然而到了后半夜，疯子找到老板，告诉他相片上的女人值50万卢比。在巨额财富的诱惑下，小马一家被反锁在了屋内。小马绝望了，小美如果被父亲抓回去，肯定生不如死。正在这时，门口传来一阵声响，小马严阵以待。打开房门后，才发现是孟加拉姑娘来救他们了。同样身为女人的她，为小美的际遇感到不平。可惜小马刚跑出去，老马就已经赶到。欲练神功，必先自宫。这一段葵花宝典竟然流传到了印度。这男人为了不让怀孕的妻子被抓走，向父亲叫嚣着要成为印度的东方不败。在这个重男轻女的地方，父亲是绝不允许妻子生下胎中女婴的。马家的香火延续就掌握在他的手上，老马不敢冒险，示意手下让开道路，放他们离开。小马知道父亲不肯罢休，一边赶路一边叫女儿给男人村的光头村长发求助信息。可就在这时，妻子的羊水破了，小马只能掉头去最近的医院。虽然成功保下了小美一命，但小马也被赶来的父亲抓了回去。得知小美还是怀的女婴后，老马准备休掉小美，给小马重新找一个能生儿子的老婆。
但就算这样，小马也没打算放弃小美。他联系上光头村长，请他带人前来接应。然而小美告诉他，村里还有很多像他一样的女人，他们会不定期聚集到一块儿抱团取暖。在这个男尊女卑的村子，他们只是家里的生育工具，一点地位都没有，毫无幸福可言，因为他们只能靠这种方式互相安慰。小马跟他们说了逃跑计划，但他们哪能轻易抛下自己的孩子。不料这一幕又被老马发现。次日一早，小马被逼穿上礼服，垂头丧气地准备迎娶他第二任妻子。这时母亲暗中帮他烧掉脚上的捆绳，让小马去寻找自己的幸福。他马不停蹄地往医院赶去。这时光头村长也已赶到医院，只见他大手一挥，小马的手铐就像纸糊的一样裂开。此时的小美即将分娩，而老马也已经带人赶到。光头一声令下，几十名猛男在门口形成了一道肉墙，他们说什么都要保住小美肚子中的女孩，只不过他们曾发誓不再使用暴力。面对老马带队的几次冲撞，局势岌岌可危，眼看人墙就要土崩瓦解。突然间几十辆三蹦子飞驰而来，村里的所有妇女在母亲的带领下赶来增援。看到这一幕，老马勃然大怒，他大手一挥，示意男人去教训各自家的婆娘。然而下一秒，所有的男人都被控制住。虽然光头他们不使用暴力，但他们也绝不允许看到女人受到伤害。下一秒，所有男人变成了空中飞人。这时医院传来了婴儿的哭声，小美在小马的陪伴下成功生下了女孩。故事最后，在光头村长以自身经历的倾诉下，村民们终于意识到了女性的重要，就连顽固的老马也慢慢喜欢上了孙女，彻底将重男轻女的观念抛到了一边。